看看喂饱的小鹿。哇，小毛驴吱吱吱就来了！我天哪，它都肥成什么样了？哇塞，全出来了 ！Hello。我他俩在打架！快走，我要走。表演花火啦！这一路上我就没见过这么多小轿车。没有花钱的服饰。真好吃。现在我们9点人家关门，现在我们7:50往里冲。我们就是要看看喂饱的小鹿，就是要拾取别人的劳动成果，带着小鹿吃夜宵。我们两个在这里待着，然后张建中的手机刚才放不下去，然后就错过了开这个开门的时间，它就合上了，所以只能打了电话。现在我们在1个小时之内就要逛完这个小路，并且费小路，我的妈呀！他们就住的这么爽，只能从这旁边喝茶，他就看着这片云天。坐轿子似的，太陡了。还有小毛驴。哇，小毛驴吱吱吱吱来了。嗯。但我没有吃的。你吃了吗？我吃了。你要吃什么？我要吃小鹿的奶酪。还有小毛驴吃的。我要吃小鹿的奶酪。太逗了吧。啥蛋？我看见了，书架边。啊，你瞅咱呢，好帅啊！At least 100 more times, baby. What a beautiful way to spend a life. 啥情况？就是已经不营业了，他们。我心里想，咋这点儿还有人来呢？他们现在就是，刚才我们一停车，所有人都在看我们。还没。对，就路。他们现在还在看。我们找到了这个贩卖机，结果在贩卖机底下就发现了一只猪，太绝了！嘿，兄弟，我居然它是大花猪！我天哪，它都肥成什么样了？哇，不是两哦，是两新币。两新币。哇塞，这大干粮，也来点儿。哎，你不觉得为什么猪在这儿啊？因为猪懒，猪都出来了。啊，我看，什么小猪啊？小猪，逃出来的小猪，我的妈呀！哇塞，全出来了，我的妈呀！啊，小猪，天哪，他们在那拱。啊！猪妈妈没有了，太绝了！这个风景。我们就在这个地方吃了小鹿的奶酪，然后我们就去找那个贩卖机了。太夸张了，我害怕了。他长得不是我，他叫大羊驼。哇，他一个，嘿 ，Hello。叼我都不叼我，人家是吃草的，他不吃饲料，怎么过来啊？张嘉很细。But the dry brick pedals, heaven on earth, still walk amongst devils. I stay open like the statue. 它的鹿角是毛绒的，哇，它好漂亮啊！还有一个在观察，这个天使，这个美景，太绝了！鹿的鸭子，哇，哇，这不是鸭子啊，这是会飞的鸭子啊！飞鸭。飞鸭
yeah, never see me, yeah. Watch is a ticking, yeah, time to live it, yeah. I pass through the crime, tears on the lies. I break the skies, feels like a lie.我们开的在家，哎，停，开的顶门儿。怎么都来了？这个哇塞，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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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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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是山羊，山羊的在最高的地方。啊，那个小羊好可爱呀！看看咱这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，看吧。看，这里 ，ASMR， 所有人都抬头，把一个疯子看我，抬头，看啊，黄远生，快快，他把车都，拿食物敲他们的头，我看真的拿那个脚顶他们，打架，快走，我要走。我们怎么逗都不逗，逗半道他都不开，靠，把头还低下了，这里里的还有两个大路，上面羊气死了，他好吓人啊，但是他有点呆萌，哎，嗯，还挑眉呢，嗯，是，嗯，导演花活啦！厉害吧？啥子明白？我才认记不来。刚才给人家植入，你怎么刚才不是记不来吗？记不来是车问题，智商有问题。我都给张医生充了好几遍话费了，在这儿，看我们张医生要打多少遍求助电话。说实话啊、哦，我们两个来。这么长时间了，我第一次见到九点的城市，哈哈，没见过对吗？第一天在找行李，然后第二天就去大山了，没见过城市，我的妈呀，还堵车可以，非常繁华了。我这都没预谋，这跟九点的时候还在大山里。这么多小轿车啊，这一路上我就没见过这么多小轿车，都是房车。哦，黄龙镇这边的那个叫什么户外特别好逛，反正喜欢看嘛，舒服。放在这里，这个车睡这么多人吗？这个、哦、两个人哦，他们睡在上面，那你们没有花钱的服饰，这是什么这个嗯，赖皮站洗澡了吧、这个好多车位哦，红，这样才能防止你掉下去。稍微二点儿才丑点。该吃这个冰淇淋了，该吃吗？我没有吃。我现在还是先去排风儿吧。So won't you let me know my feelings were for you the most. There ain't no other for you. I'm down for the fight. It's only you I see. So stay in my sight.
money role play. Swerving left and right, getting road rage. I can take it cause I ain't another snowflake. Anticipate me in your driveway. It may be late, but I got no shame. Assist the situation for the door frame. For the coastal situations of a new flame. What I need for the first time. There ain't nothing getting past me. Floating like I'm skating on ice. 'Cause this is the time for anything.